孙谦，孙谦，孙谦，哲耀，你看，孙。 昨天的案子唤醒了一样，你确定吗？你仔细看一下案发现场，还记得我昨天跟你说的吗？尸体头部正上方有一个凸起，可以观察整个魔法阵图，确实跟昨天的感觉不一样，但我说不清楚。与其说他是在观察，不如说是欣赏。 从现场的情况来看，凶手应该不是同一个人。对，是两个人。张真真的尸体切口是从左下方向右上方延伸的，也就是说，凶手惯用右手，而孙倩的伤口是从右下方向左上方延伸，也就是说，凶手是个左撇子，而且两个伤口的深浅。 都不同，那就是说他们的力道不一样。对，张真真的伤口很浅，孙倩的伤口非常深。这说明什么？凶手的体格不一样，造成伤口深浅不同的因素其实很多，而且孙倩是个小孩子，比张真真更容易制服。我个人偏向于展耀的观点。第一个是新手，第二个是老手。我不太明白，他要如果是老手的话，那他为什么十年都不作案，突然又出现了？ 而且还是对小孩子下手。现在我们手头的线索太少，一会儿大家分头多找一些线索。赵父，你去学校附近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目击者。Yes sir。马涵，你去查一下花坛后面的工地。Yes sir。王韶，你去走访一下受害者的家属，查一下他们的社会关系。Yes sir。蒋林，你想办法再搞一些关于魔法阵图的信息。 我去找以前负责这些案子的警员，问问情况。行动。Yes sir. Yes sir. 进来。
嘿，大毛人，你好，文叔，怎么有空到我这儿来了？又弄归呢？什么事儿？说吧。那个，我呢，想向你打听一个事儿。您知不知道10年前负责魔法凶手案的是谁？这个案子，喏，你肯定知道。您办案的时候我还没出生呢。 你呀，跟你爸一样，都是人精啊！哎呀，当年啊，负责这个案子的是我们重案组的魏勇，因为他的未婚妻就是被这个魔法凶手杀害的，他带了一组人，没日没夜的查。可是这凶手啊，10年前忽然人间蒸发了。 人间蒸发，是啊。后来啊，这个魏勇有些火急了，就离开了警队。离开警队？是啊，因为这个案子时间持续的比较长，负责这个案子的警察是来来回回的换了好几批，从头至尾追这个案子不放的，也就只有魏勇了。那他现在在哪？ 具体的不太清楚，听说他自己开了一家侦探社，还在查呢。魏勇，哎，我说，我打你怎么了？放开我！哎，这帮小警员啊，就没有一个能镇住场子的。三爸，放开我！你就不放，不放，就不放！ 喂喂喂喂喂喂！你干嘛呢？不许闹事！打你怎么了？干什么呢？住手！这个死三八喝醉酒随便打人，你看给我打了啊！刚在里边录完笔录，还打我！好了好了，我打不着了，我赶紧走！打谁呢？走，你给我打不着！走！打你怎么了我？我告你！我就打你！男人都不是好东西。白四儿又出来混呢？ 没有，谁一大早出来混呢？就是我合租的室友，昨晚上没回家，我们刚到酒吧街找到他的，谁知道就遇上那个小混混了。我这不是怕朋友出事儿吗？就跟他进去看看。你们男人都是祸害！李姐，别闹了。杀人要偿命，你知道吗？你别介意啊，他喝多就这样。杀人要偿命，杀人要偿命，报应来了！起来。 我送你们回去。来，我来吧，你带路，慢点。 李姐，你什么时候交男朋友了？他要做什么的？李姐是做舞台设计的，平时人特别安静，都不爱说话。把电话给我。啊？这是我的联系方式，有事找我。 那没事就不能找你啦？你是不是最近又……啊？哎呀，放心啦，我没有碰到东西了。没有就好，那就不打扰了。嗯，我送你。白色，慢走。喂，蒋玲。 立刻帮我查一下一个叫做李旭的舞台设计师。嗯，对了，再帮我查一下一个叫魏勇的人。没错，10年前负责魔法凶手那个案子的警员，尽快查到他的下落。好。
这个图形呢，是我在国外的一个巫术网站上找到的，它呢跟两名死者身下的几乎一模一样。哎，这个图案我好像在这本书里见到过。哎，对，就是这个眼睛的图案，它的咒语的意思是阿特金。类似的事件在十年前的案件资料上也曾有过，说阿特金代表的意思是曾经的恶行没有逃过死神的眼睛，上天的惩罚终究会来。那这么说，会不会真的是这些图案有魔力在杀人呢？不是图案有魔力，是我们可以通过图案推测出更多关于凶手的讯息。艾子，出事了，学校的保安说昨天晚上学校闹鬼了。闹鬼？对，保安说他昨晚12点多在巡逻的时候，发现那间死人的教室里面有绿莹莹的鬼火在漂浮着，而且那窗边还有一个长头发的女人在晃。你害怕？不是，你们不害怕吗？白痴，你是警察，怎么会相信这些呢？之前在现场，有没有发现，教室的窗户是绿色的？如果保安没看错的话，应该是有人在里面烧东西。长头发的女人还去死人的教室烧东西？那个长头发的女人不是知情者就是凶手。张真真昨天早上才出的事，晚上就在发现尸体的地方闹鬼，不知道今天晚上我们能不能钓到大鱼。今晚分成两组，一组去学校，一组去工地。Yes sir. Yes sir. 公孙，你那边有什么发现？这是10年前的尸检报告，只有最后一个受害者是小孩子，其余的都是成年人。徐佳丽，女，16岁。对，是一个小女孩。其余的被害者都是被刀割破颈动脉直接毙命，而那个小女孩是后脑受伤，是被钝器直接击中造成的。凶手的手法变了，从行为上分析解释不通啊。什么意思？这个凶手的魔法阵图有一定的含义，画得特别的细致，应该是一个完美主义者。而且他对每一张图的线条都从颈部的伤口开始，围绕整个身体开始延展，如果身体流血的话，就会破坏整张图的完整性，这是他这种人完全不会容忍的事情。所以之前那些案子不是他做的？这是一种可能，还有一种可能就是案发的时候发生了什么变故。也许就是因为这些变故，所以才导致他后面十几年都没有继续犯案。有可能。白 Sir， 这位是沈先生，是我们发现第二具尸体土地所有权的使用者，他主动过来配合调查。你好，白 Sir。你好。哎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们认识？不认识。认识。哈哈，只是一面之缘。那块土地是我的，所以我今天就是想来看看有没有什么地方我是可以配合的。太好了，暂时没有，如果有的话我们会跟你联系。谢谢。好。12点，你去躺。我不知道。
白 Sir 来了。在哪儿啊？入口。王少，赵副，集中到工地这边，守住工地东北角。Yes, Sir。马涵，先不要动，看看他究竟要干什么。Yes, Sir。占有主，你要报仇的，你找正主。他在干什么呀？别再害无辜的人了，求你别再害人了。佳丽，佳丽，这几年我也过得不好，我还有个孩子，他是无辜的，求求你放过他吧，求求你放过他吧。佳丽，我求求你了，不要再伤害无辜了。佳丽，我还有个孩子，你放过他吧，放过他吧。白 Sir， 身后有人。行动，叶 Sir。叶 Sir。叶 Sir。别开啊！别动！别跑！不许动！妈的！局长。白 Sir， 嫌疑人已经被我们抓住了，带回警局。收队。他刚才提到了佳丽，十年前最后一个被害人就叫佳丽，徐佳丽。白 Sir， 展博士，那个叫孔丽萍的已经在审讯室了。他情绪怎么样？哎呀，有些焦虑。他说他有个孩子。对，以他的年纪，孩子应该不大。先不审他，我们有权扣留他48个小时。明白。心理战。先搞清楚他的身份，然后看看他跟那个徐佳丽有什么关系。这样我们才能在审问的时候占据主动权。我现在就查。白痴，嗯，回去吧。不，我不困，我再待会儿。不困啊？嗯。哼，你是不是害怕不敢一个人回去啊？没有啊。这样吧，你等一会儿，我们俩一块儿送你回去。蒋玲，嗯，魔法图进展怎么样？嗯，这些图特别难找，我都找了一天了，还是没有找全。这些图怎么那么偏门？谁会对魔法阵图拿手呢？全部都在吗？啊，包 Sir， 包 Sir， 包 Sir， 这么晚你还没回去啊？就是等你们的。我约了一个朋友，想让你们见见。要见我们？包 Sir 的朋友？一个小朋友，跟你们也算有渊源，而且你们最近忙的案子他也帮得上。白石，嗯，你也去吧。嗯。您到底要带我们见谁啊？你们不是找不到魔法阵图的线索吗？这个人懂魔法，魔法，而且他是赵珏唯一在世的亲人，他的侄子。哎，赵管家。哎呦，包大人。哎。哎，快，请请请请！哎呀，你可是大忙人啊！哎，我就一直在这儿等你过来。我要等他们呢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怎么是他呀？啊，少爷，包叔叔。哎，小珍，我就知道你们认识他。是他。
大魔术师，年轻有为。他们是我们警局里的精英，这是白雨桐。你好。你好。展耀。你好。你好。还有白池。这位小警官我认识。我不认识他。不如我们去里边聊吧。也好。不，包总。也好。那个我就先不进去了吧。不是，因为我刚才坐车有点头晕，所以我在外面等大家。好，好，好，他是警局刚入职的小警官，就让他在外面休息吧。各位，需要点什么饮品？茶还是咖啡啊？随便都可以。好。哦，我想起来他是谁了。也就是说，你们之前就认识。他现在说话还有些结巴，对不对？有点。怪我，难怪他看我这么不顺眼。不是说萍水相逢，是久别重逢。你是谁？李思本是我家的，不许你摸他。对不起，他自己跑过来的。总之就是你不对，我要惩罚你。啊？我要用魔法惩罚你。哼，骗人的吧？你害怕青蛙吗？嗯。那你看好了，三、二、一。我已经对你下了咒语，只要你一开口说话，你就会变成青蛙。我都说了我会魔法，谁让你不信？走，里斯本，我们回家。哎呀，你小的时候就能大变活物了，真是太厉害了。过奖过奖。小少爷，你怎么不说说牛蛙是从哪里来的？哎，不能说，不能说。哎，后来呢？后来白痴就不说话了吗？人家小男孩的妈妈追到咱们门口来，说是小男孩自从图书馆回家之后，一直就没再开口说话，只是写了个纸条，说明了一下那天的情况。小少爷这时候就幸灾乐祸的给人去解除魔法了。小孩是敢说话了，但是变结巴了。蒙叔，这些事您老人家记得也就罢了，他一个小孩子还那么记仇，那天演出差点让我下不来台。他比你小时候还坏。啊，对了，包叔，您说您今天找我有什么事？你看一下，这些图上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含义？尸体呢？这些照片是搬开尸体之后拍摄的，你毕竟不是警方的人，看到尸体确实不太合适。这上面的图案不是一个人画的，你分成两堆，意思是两个人喽？这个我没法确定，但是我能肯定，这堆是正确的，这堆是错误的。怎么样，我没找错人吧？蒙叔，好。我也是以前看书的时候听我外公讲起来的，这上面这些图案都是由原始部落的图腾演变而来的，后来随着炼金术的盛行，人们把这些图案分类整理，就有了现在固定的样式。炼金术有那么玄妙吗？少爷，炼金的图结构更加简单，突出的也是星座和各种元素，而这些你们看，这上面的图，你看到的眼睛、蛇、人体轮廓，不再是简单的符号，而是更加具象的事物。也就是说，发展。对，这些都是由炼金图发展而来的。那到底是什么呀？诅咒，全部都是代表天谴的诅咒。天谴？哎呦，太吓人了。没错，眼睛，代表死神的眼睛。被诅咒的人死亡，是因为他曾经所犯下的恶行。蛇代表欺骗，代表谎言，造成被诅咒者死亡的是他对世人的欺骗。人体轮廓代表不洁的男女关系，造成被诅咒者死亡的是罪恶的欲望。那你说那些话是错的？
是什么意思？你们也许应该拿着尸体的照片来给我看，这样我会判断得更准确一点。因为这些图案和被诅咒的对象是有直接关系的。什么样的人配什么样的图，你是这个意思吗？没错，这些图画得很正确，就像是职业的巫师画的，而那一对画得很粗糙，很显然画这些的人对诅咒本身没有任何了解。也就是说，这些图跟这些图并不是出自同一人之手。可以这么说。那这两张是同一个人画的？我只能说是专业的人画的，但至于是不是同一个人，我不敢保证。不过画那张的人最厉害。因为这张的被害者是小孩子，之前并没有出现过小孩子，但是却画对了。和聪明人打交道就是容易。那我们就说好了，明天来一趟警局配合我们调查。没问题。你们要走了？怎么，你舍不得？我们刚才在里面可听了你不少故事啊。李四本，我要走了，拜拜。少爷，不如白警官留下来多待一会儿，陪陪李四本。也好也好，今晚你就住这里吧，明早和赵真一起回警局。啊，我不是白 Sir， 我不要跟他，我还是走吧。哎，你就留下吧。我还是走吧。哎呀，方便的，你陪陪李四本吧。哎，走走走走走走走啊！哎，喂，哎，白 Sir， 怎么了？那什么，那女人情况不太妙。怎么回事？不是，她大喊大叫，说一定要回家，不然就会死人。死神？哎，白 Sir， 你们可回来了！再不回来，他就要把房间给喊破了。他的资料查到了吗？查到了，他叫孔丽萍，今年31岁，在一家外贸公司做出纳。丈夫呢，2年前因车祸去世了，现在自己带着一个孩子过。他之前说会死人是怎么回事？嗨，别提了，他现在关在咱们这儿嘛，说孩子一个人在家，说他如果今天晚上不回去的话，孩子这一晚上不是冻死就是饿死，就这么回事。行，现在就去审他。哎，蒋博士那边。坐吧。他真的是31岁吗？资料上是这么写的，看起来不像啊。他看起来好像很紧张，应该是在思考一会儿的说辞。他的眼睛一直看左下方，说明他在思考问题。现在这个情况很有可能是他之前就已经设想过的，神情焦虑多于担心，说明现在他并不担心他的孩子。也许他是故意让我们抓住，有意想告诉我们什么。哎，你坐坐，别紧张，坐。哦，警察先生，我的孩子还在家里面，他还小，才7个月大，把他一个人放在家里，我不放心。我们会让社保人员过去帮你照顾一下。啊，不用不用，我儿子他怕生，他睡醒了看不见我，他会哭的。昨天去幼儿园教室的是你吧？是的。你去案发现场干什么？我就给死掉的人烧点钱。你烧的不是钱，是符咒。因为凶手是鬼。鬼？徐佳丽？你们怎么知道的？徐佳丽是怎么死的？是被人害死的。被谁？我不知道。你跟徐佳丽以前是一个舞蹈学校的，而她刚好也是死在学校的更衣室里。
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？佳丽，他不是被那个连环杀手杀死的。那是谁杀的？我不知道。我们进去的时候，他已经死了。我们只是伪造了那个现场而已。那个魔法阵图是你画的，你们为什么要帮真凶伪造案发现场？我们只是贪玩。佳丽以前从来不把我们放在眼里。 我们就是想教训教训他，所以你觉得这次是徐佳丽回来报仇了？嗯，张真真，她当时就跟我们在一起。把你们当时在案发现场搜的人的名单写在这个上面。 妹妹，他和他妹妹从小就是孤儿，后来被不同的人家收养，但是他们的感情一直都很好。他妹妹叫什么？这我就不知道了，我只是以前听他经常提起过。好，你知道了。赵父，白四儿，送他回去。好，走吧。 你有没有觉得，他是有意来告诉我们徐佳丽有一个妹妹的？的确，张真真、安庆瑶、沈凌、李旭，这几个人很有可能会成为下一个受害者。咳。 白sir，要睡呢，回去睡。这里是警局。sorry sir。白sir，昨天我跟踪孔立平有重大发现。什么发现？我发现他跟一个人见了面。谁？昨天我跟到他家楼下，然后我发现有辆车在等他，他过去跟车里的人说了几句话，最后还从车里抱出了个婴儿。婴儿？嗯，就这个人。 沈前，对，就是他，把照片存下来。嗯，看来他昨天来 SCI 并不是当好市民那么简单。简玲，嗯，李旭查的怎么样了？他确实在徐佳丽的舞蹈学校上过学，这是他的资料，是同一个人。 如果李旭也是当年的知情者的话，他很有可能会跟张真真一样，成为下一个被害者。我担心的也是这个。糟了，怎么了？齐乐出事了。
叫救护车来齐乐家，有人腹部中毒。什么都问不出来，就是反复念叨李旭该死。李旭该死。其他人呢？这儿呢？哎，刚才不是让白痴给我查东西，跟那个魔法师走了。啊？哼，看不出来他还那么善变。刚才赵真来送演出门票，说什么？沈氏集团的娱乐城私人宴会，就那个沈钱。对啊，我刚才偷偷告诉小白池昨天晚上沈钱的事，然后让他跟着一块儿去玩，顺便看看有什么可查的。他一个人去的吗？没有，汉姐跟着一块儿去的。有点意思。看来说这个乳臭未干的小子就是那个天才的数学家。老板，要不然我去。嗯，钱对我来说不算什么，现在反过来，我倒对这个数学天才挺感兴趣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在警局见过他，小白警官。谢谢你啊，我叫陈佳怡，我们两个交个朋友吧。你呢？美女主动跟你打招呼，你还不理不睬的，也太没礼貌了吧。美女，我吗？这车应该没什么问题，试试吧。哎，你还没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呢。白警官，白 sir，
石鹤，蒋龙。你好，我姓石，叫石鹤。哎呀，硬装深一层。